评论区有人说你们两个长得像哎，说你是胖版的他哎，我觉得不像吧？你觉得不像吗？大家觉得像不像？我觉得不像呀。你觉得像吗？我让他 iPhone 红黄了好几次，我没有问你这个，害得我死了。我没有问你这个，他们像不像？我不听，我不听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离线玩家 Online 的频道。我们最新一期户外视频的主角是昨天刚到手的 iPhone 17，以及国产之光华为 P280，你能不能念顺一点啊？以及三星 S25的标准版是一个4000毫安时电池啊，然后1080P 的屏幕。1080P 屏幕 ，OK。我这是3700电池，你确定吗3692。啊，3692要严谨，你知道吧？好，太严谨。我这华为是5600的电池。你用得出区别吗？反正他们俩肯定会被我爆杀，因为从尺寸上来看，其实我这个标准版就是挺大的，他们两个手机都好小、啊。哦，今天变成你大了是吧？对啊，我包大了，而且我续航绝对是爆炸他们的，没爆炸那就是华为的问题了。我今天应该是第一个先切菜的吧，我估计。你不用估计，你肯定是。不用估计了。虽然你的电池比我大一点，但是没什么用，好吧？哎，为什么你用的是韩国的手机啊？因为我是The Shy，好吧。哦。下一个要是过气了怎么办？过气的话蹭别人的。蹭别人的。OK。然后现在正好是早上10点啊，这个 iPhone 门口还有好多人排队啊，刚刚里面人还在倒数5、4、3、2、1，然后一堆人就进去了。然后我们已经拿到了手机啊，华为跟这个三星呢，还有 iPhone 的手机壳我们都是统一拿的，然后颜色稍微有点区别啊，毕竟这个三星跟苹果它是本身也不送壳嘛，我们就随便买了。今天天气很凉快啊，长沙转凉了，所以这个壳的影响也不是很大啊。所以今天其实是这几台手机呢，可以说是最佳的一个状态了。对，而且也没什么挑战性啊，没什么太阳，我说实话。现在连20度不到。便宜他们3个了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今天的测试了，相关的流程呢，我们会摆在公屏的某个地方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啊。我们先干嘛一键3连。OK， 大家不要忘记了一键3连。接下来是干嘛？试下信号啊，咱们苹果店门口。上来就要自取其辱了是吧？肯定很好。我们先来微信里面拍摄1分钟视频啊，你看他们都得手搭在这个屏幕上，一直按着不动。那我这华为直接调用相机，它1分钟就会自动停了，多方便啊！享受这种感觉，遥遥领先，懂不懂什么叫鸿蒙开天地啊？你去里面大点声说。去里面讲好不好？你去里面，他苹果店员难道还敢打我不成？好的，朋友们，现在从左至右呢是华为、iPhone 和三星啊。这个三星的屏幕一看就感觉非常的亮啊。我们来看一下，怎么就98？怎么就98了？不是，你这个亮度为什么自动亮度最高啊？对啊，已经重新开关过了呀。哎，它降低了，但是降低了条没动哎。对。耶，好奇怪啊！我们来3、2、1发送。不出意外的话，应该是华为的。哎耶，华为的这个文件应该是最大的，因为它是720P 30帧，它就没有导出环节，已经开始发了。我 iPhone 怎么了 ？iPhone 在处理嘛，在导出。哦，三星第2个开始发的。我发完了，发完了。华为开始发完了。哦 ，iPhone 发也挺快的啊。你这个怎么回事？一开始就第一天可能还没有适配好。现在我们来下载一个1 G 大小的文件啊，3、2、1，点。都是他们的默认浏览器啊。等一下，我觉得我 iPhone 是最快的。对 ，iPhone 好像是最快的。50多，280多。吹牛逼呢！哦，华为，哎，也赶上了，哇，400 ，OK。低人一等，好吧。哎，但你三星屏幕确实亮吧？然后电池97了，其他2个都是100。我们是同时开机的，这太夸张了，这个三星掉的也太快了吧？华为赢了，华为赢了应该。遥遥领先啊！小赢。刚开机先掉2%啊。好，华为已经下完了 ，OK。iPhone 第2个啊，三星还有20%啊，电也只有97了 ，OK。就在国内阿热子是有原因的，被我们华为跟这个垃圾苹果打的找不到北啊。我们现在又是测双卡双待的环节了，用电信卡打电话，联通卡刷抖音。很明显，你的 iPhone 还是不行，你先退出了，好吧？你退出吧。那再见吧。你不开那个智能双卡就完全刷不了啊。二人世界留给你们了。25年了还搁这单通呢。哎，刷不了就赶紧滚啊！你走开啊！你走开啊！不会上楼吃饭好吧？我们来看点好看的内容啊。好，我们先慢刷吧。不是，三星这个屏幕亮度是真的拉得挺高的，它是贴了一个官方的那个增透膜的 AR 增透膜的，华为就是一个普通的店里面贴的钢化膜。你这个是120帧吗？三星？我感觉三星的这个滑动有点卡哦，这个上去的时候。怎么回事呢？你点个评论区看看嘛。60帧啊，三星这个评论区也是60帧啊。有点招笑了啊，专业机就96的电脑。哎呀，华为多丝滑。刷快一点感觉差不太多吧，都有点卡。
就都会在某个地方加载啊。接下来我们使用联通卡打电话，电信卡刷抖音啊。iPhone 呢依然是退出啊，他在旁边一个人自己打吧。我就自己联通卡打电话，联通卡对刷抖音。狠狠的打吧。我们两个就互相打了。那你们打吧。我感觉慢刷，这三星还是会有黑的，感觉三星要稍微差一点，而且挺卡的。你怎么也开始学点赞了？这嘿，什么壁动静？好，刷快点，刷快点。你看三星还是加载会多一点呢、华为这边会卡，但是它不会有那种黑色的啊。经过我的这个查看啊，三星它是没有这个软件自定义的高刷的，就是它只有2个开关，60帧跟这个自适应啊。即便如此的情况下，它这个电量现在还有92%吧。然后我们看看 iPhone 17还97，然后 P280还有98%，屎都不如，好吧？哎，你屏幕最小啊，那又怎么样？你电池又不是最小的。我掉链掉的快呀，韩国人民过的都是这种日子吗？没用过好的是这样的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使用高德地图导航去往茶颜悦色，带这位乡里别喝点东西。哎呦，刚来尝尝，开始嘲笑别人了。走吧走吧。三台手机的初始路线都是一样的，我们开始导航吧。我们的华为这个高德地图还是没有适配啊，就是我推出的时候它是没有全部窗的，所以今天呢咱们就不刷美团了啊。我们现在看一下三台手机的亮度啊，三台手机亮度还是三星最高，其实是 iPhone 啊，华为的亮度是最低的。我们今天是没有那个太阳直射的。对啊，现在很凉快，很阴天，我觉得三星没必要这么亮啊。你重新开关一下看，我感觉这个亮度确实挺夸张的。那我还觉得华为没有必要那么暗呢，我也想说这一句的。自动调节，好像更亮了是不是好像？更亮了呀。它怎么就是这个亮度啊？那行吧，那就这样吧。我刚才发现我这 iPhone 的导航路线怎么在路中间呢？就很奇怪哦。但是我的实时位置是对的。就苹果用户就可以横行霸道、横穿马路嘛，没素质的东西。我们现在已经过了一个马路了，可以看到 iPhone 的实时位置是最准的。我们正好在马路边上。这个华为就是在这个马路的中间啊，还没过来。三星也是。三星也是啊，那是怎么回事呢？这实时位置没有 iPhone 那么准啊。还要跟大家说一点啊，现在三星这个屏幕它就是最亮的，但是其实中间的 iPhone 是没有贴膜的，华为是贴了一张钢化膜的。所以按理说就是膜对它的那个亮度会有影响嘛，其实 iPhone 是最没有影响的啊。三星是贴了一张真透膜的啊，真透膜它并不能提升亮度。大家可以看这个中间没有贴到的地方，其实亮度也是挺高的。导航现在让我们往右边走啊，但是往右边走没什么挑战性啊，我们还是随便走一走吧。我们往前走了一小节啊，现在华为跟三星的实时位置都是对的，这个 iPhone 还是停在刚刚那个地方啊。把我自己给挑战了，挑战极限了呀！不想走了。我们又往前走了不到10米 ，iPhone 的实时位置也对了。OK， 现在跟其他2台手机都是一样的啦。往前走了2步之后，华为跟三星都重新规划路线了 ，iPhone。没有适配好，没有适配好。又没适配好，又没适配好，你走吧。我刚刚在重新位置对的。哎，新的 CP 出现了。哎，别走了，别走了，他们已经收不到音了。算了，走吧。我的实时位置倒是挺准，但是路线一直没有变。在这森马这里，我们俩早就规划了，在这里多停一会儿就规划路线了。就得被骂2句才行是吧？你是 M。不想被骂。我们刚刚经过一个上面有遮挡的廊桥那种形状啊。iPhone 的实时位置刚刚飘了一下，没拍到啊，朋友们。华为跟三星都没有什么问题啊，就你这种吃完出幺蛾子啊。就在第2天。没适配好是吧？没适配好，我帮你说了。我没说。我帮你说了。现在导航上我们直线，我们一不小心又走错了，我们选择右转，看3台手机反应怎么样，走吧。我们往前走了一小节，刚走我这个华为的定位就直接飘回去了。然后再回去的那个路线上乱走啊。iPhone 的定位还是比较准的。三星呢，它给我重新规划了一条往回走的路线呀。它是第一个规划的呀。三星导航还是强啊。哎，确实厉害啊。你看他们现在都在这个什么好利来这里，我这个都飘到对面去了，这也太离谱了吧！华为让我很失望。刚刚还能狗叫。没回来，我们是在这里。我们又往前走了一截啊，这个华为已经不知天地为何物了，看似规划了，实则连定位都是错的。三星啊，它这个定位是准确的，然后但是它给我规划了一条还是回去的路线。怎么说嘛，家人们，我们苹果人扳回一城了。哎呀，实时位置是准的，也重新规划路线了。哎，你的 CP 好像被抢了。什么 CP？ 我没有 CP。你跟我不是 CP 吗？对，你是什么 CP？ 有各种 CP 啊。哦，它好啦，三星好啦。我们又往前走了大概10多米，不到20米的距离，它现在重新给我规划路线了。华为还没完全到正确的定位上，还是有一点偏差的。哦，
它之前偏的更离谱，之前是大概有这么长的误差吧，现在已经马上靠近这个黑色的标志了。你看它其实是在这个位置，扔沟里吧。我感觉我再走一节就会正确了，等我一下。这个建筑物的我在左边，你在右边啊。哎，那其实三星的是准的，三星的是准的，我们并没有在这个东西的右边，它其实已经好了，我们没有人注意它。又往前走了10来米，华为的定位终于是对了。 OK。然后刚刚对的时候，我在举手示意你们过来嘛，好像把这个车搞过来了。叫出租车。好，这个 iPhone 的位置刚刚确实是不准的，而且它现在也有一点点的飘啊。华为的位置，华为的位置也不对了。华为的位置也不对了，华为现在飘到那个左转里面了。 只有三星的位置是完全没有问题的，高人2等，好吧？那确实，三星确实是厉害的啊。我们现在3台手机又没有按照规划路线走了，我觉得这次我应该再扳回一城。你又扳回一城了。我们又一次更改路线之后，华为的定位非常之准确啊，并且第一次率先规划路线啊。好，现在三星啊，它是没有规划路线的，但是位置是比较正确的。iPhone 的位置有点靠近里面了。你怎么、哎呀，怎么好像不大行啊？想施工了是吧？喜欢摆在左边是吧？刚刚往前走了才不到5米，三星和 iPhone 也重新规划路线了。华为已经在后面喝水了。哎呀，就差那么一点了。哎呀，擦嘴啦！好的朋友们，现在这个三星啊，因为我们走到这个拐角处的地方，它给我重新规划了一条路线，是往下面走的。OK， 你这个是 iPhone 的实时位置也是错的，它也没有重新规划路线。华为的实时位置是对的，但是它也没有重新规划。我总感觉华为对个屁对！你对吗？你不对，不对吗？不对，我们是在这个位置的。对，对，是三星这个位置的，所以对是不对？不对，不对。OK， 华为的位置是不对的，并且也没有给我们重新规划路线。但是我跟苹果都觉得现在三星的亮度有点太亮了，我们这里是相当于一个阴暗的地方，阴暗的角落。你的心里面是吧？嗯。我们又往前走了10米啊，朋友们。然后这个三星啊，本来应该是在这个位置的，它现在又跳回去了，不知道为什么呀。刚刚 iPhone 的位置是对的，它现在也跳回去了。 OK， 可能要走起来吧。华为也跳回去了。华为也跳回去啊？那就一起走吧，一起走吧。我们3台手机走起来之后，它的定位都会变对啊。然后这次又是华为最先规划的路线啊。三星和苹果的实时位置是对的，但是还没有重新规划路线了。对呀。那你们2个走了呀？哎呦，今天这个变化好多、啊，这个诡计多端啊。好啦。哦，三星好像好了，走吧。现在我们走到路口了呀，然后三星终于是给我规划这个新的路线了。 OK。哎呀，我怎么还不动啊？为什么不动呢？不想动了。设备好了没？我们一起走吧。我们现在3台手机已经全部规划到这个解放西路上了。iPhone 还是比他们慢了10来20米啊。我们最后再偏了一次导航的路线啊，看看 iPhone 能不能再给点力啊。你还是不死心是吧？我觉得它应该还可以吧。三星终于是给我规划了一次新的导航方向啊！终于输了。你也输了是吧？华为跟苹果的这个实时位置是对的，但是没有规划。往前走了几步，哎，华为就规划了。所以现在还剩谁呢？还剩谁啊？还剩谁啊？扳回一城。还剩谁啊？不是扳回一城吗？不知道还剩谁啊？不是扳回一城吗？不知道啊。别扳了吧，好吧。声音怎么小了呀？怎么生意都没生了呀？快走吧，快走吧，快走吧，不要再说了。导航了34分钟，我们终于到达目的了。整个导航过程中，综合表现是三星最优秀啊，它的位置比较准确，并且规划速度也很快。而且它亮度也高。是的，所以它掉电也更快嘛。华为呢，就是它的定位在中途出现了一点问题啊，有一点滞后，但是它的规划速度是非常快的啊。苹果就滚吧，苹果就是惜败惜败，苹果滚吧，不用说了。然后现在是上午的10点55分，我们已经使用了50分钟的手机了，华为还有92的电。苹果还有87。这个三星啊，我不好意思说呀，82吧。你要崩啊，好吧？干啥了？干啥了？你要崩，你要崩。好，现在我们到这个茶颜家族喝点东西，好吧？你喝过吗？微喝。那你喝过了吗？喝过一次，不错的，不错的。我们现在要打5v5的王者荣耀了，很显然 iPhone 这把真的没有适配啊。它没有适配120帧呢。它最高只有60帧，但是画质能全开最高，那我们就60帧加上最高的画面质量这些东西了。华为呢是120帧加上自定义次高的画质啊，三星是可以120帧加自定义最高。那我们这次呢就华为跟三星呢就开120加次高，对比 iPhone 的60加最高。没办法呀，这太难统一了。我们这3台手机的音量都是它的1半啊，但是我这个三星明显是要大一些的。那我们2个就小一点呗，那就它往下调一格吧。我们2个就不能大一点吗？音量小一点，其他大一点。现在我看一下3台手机的亮度啊，肉眼看其实差不太多啊，感觉三星还是会稍微亮一点点吧，没有很大的区别啊。我是觉得匹配怎么这么难打？这个它这个王者段位太高了吗？谁王者段位高啊？
谁呀？应该可能也许是我吧。高手呢？你觉得强度有什么变化吗？没什么变化，都是能开的呀。你倒是 Terry 啊，就你觉得有变化呗？就你觉得有变化呗？他先死了一次了已经。我当时 iPhone 460了一下呀。哎呀，怎么经典能这样呢经典，双卡 iPhone 经典啊！你呢？这把游戏打了快10分钟啊，我的华为帧率跟网络都没有任何问题。我操，3打1还打不过吗？高手就是很认真的在打游戏呗。没有，目前为止啊，这个网络和这个帧率没有任何波动啊，还是比较出乎我的意料的。你为什么出乎意料？你不是韩国人吗？我一直以为三星 Others 就是非常的 Other 啊，但是还可以啊。我们这把游戏打了17分钟，60人加最高画质的 iPhone 中间值460了一次，帧率没有任何问题。120人加次高画质，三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。华为在打激烈的团战的时候，它的帧率呢会掉到113左右，并且在最后的时候它是红了一下的。那么第二把游戏呢，我们还是打5v5，但是我们三星跟华为呢就开90加最高的画质啊。你刚刚在狗叫什么呀？你刚刚在？刚才把吕布当风筝一样溜啊，就是反杀的非常的爽啊。哎，有人在学你，他在学你，牛逼！牛逼！别的区有人说你们两个长得像哎，说你是胖版的他哎，我觉得不像了。你觉得不像吗？大家觉得像不像？我觉得不像呀。你觉得像吗？我当时 iPhone 红黄了好几次我没有问你这个，害得我死了。我没有问你这个，他们像不像？我不听，我不听。知晓，知晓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主要是看谁点的。哎，你别恶心我了。现在我这台三星啊，已经玩了大概有11分钟40秒了，然后网络跟帧率是没有任何的波动的呀，就是比较稳啊。华为也一样。 iPhone 就前2分钟网络有点460的情况，现在没什么问题了。13分钟啊，刚才这个三星一看有点卡顿掉帧了呀。怎么这么卡了？对呀，它多少帧啊？掉到80帧了，又回到哦， 90帧。到78了。对你本来开就90啊。对，刚才短暂的就是有一点卡屏，对，现在又开始卡屏了。哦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哎，它为什么会这样子卡呀？但帧率是没有问题的。帧率是显示的90啊。不知道是不是网络问题啊，但右上角一直显示着绿色。刚刚三星卡的时候，我华为也有点卡。这把游戏打了快17分钟 ，iPhone 只有前2分钟出现了一些网络波动的情况，后面网络和帧率都没有什么问题了。三星跟华为一样，都是过程中出现了一定的帧率波动吧，也不知道是网络的原因还是什么，其他就没什么问题了。但是我这个带着壳打，我是明显感觉到这华为 P280的发热是比较严重的。我摸一下你的三星吧，它这基本没有温度。我把壳摘掉，然后你摸一下吧。为什么要我摸一下呀？没有很让他烫。摸一下好不好？让他摸一下，你摸一下好不好？好的，我摸一下，摸一下韩宝的鸡。哇，韩宝的鸡非常的烫呀，哇，温润，好吧。我这 iPhone 也挺热的。摸一下。确实啊，确实，但在这个摄像头附近会比较明显的烫一些啊。绝对没有华为烫，华为的摄像头巨烫。啊，是的，是的。你不摸摸你的三星吗？差不多吧，你跟我差不多烫。三星好吧。烫。什么场面啊，这是！哇，我的三星只能说温温的呀。哎，一点都不烫。关键是华为跟三星这个负载是一样的呀，但是它比三星烫这么多，可能是我这个某神秘处理器打不过它的那个什么8E for Galaxy。王者荣耀打完之后，现在三星还有66的电呀。6，太溜了，太溜了！完了 ，iPhone 这只有69了。啊，等一下，你60帧啊？对呀。啊？它打游戏发热就电量掉的快一点吧。你60帧嘞！就第二把的王者荣耀，它的负载是很明显没有我们两个高的，我们开的是90下最高，它60下最高。你的掉电，如果你跟我们一样干，你现在可能比三星电还少。华为就遥遥领先了，而且79啊。现在是中午的11点54分，我们已经使用了1小时41分的手机，好短啊！1个半小时啊！那么接下来我们就去觅食吧，待会儿见。我们现在准备去吃饭了，去的路程中我们就刷一下美团吧。3台手机全都开关过自动亮度了，在这个户外的话，现在还是三星是比较亮的，其次是华为了，都是开关过了。iPhone 开关过之后就降下来了啊，都看得清楚，今天没有什么太阳，还行吧，都没有什么大问题。哦，现在是三星的亮度也降下来了，华为的亮度是最高的了。我怎么感觉我的华为加载有点慢啊？它刷出新的很慢。加载有点久，你看滑不动，一直在载入中，网不太好。三星现在刷东西就是没有白色的一些留白啊什么的，还是比较流畅的。这3台手机刷起来都还可以吧。我们现在去吃饭吧。可以在哪啊？你 iPhone 就是卡，不卡，你这不卡吗？你这绝对不是120，不卡。你真牛逼，你太会适应了。
感觉大部分时间还是80。打完王者之后 ，iPhone 是69的电，现在刚刷了4分钟，美团怎么就65了？三星还有63啊，刚才出来的时候是66啊，走在路上一会儿就63了。华为打完的时候是78，现在还有76啊，哦，没有那种异常掉线的问题。我们刷了10分钟的美团，马上到吃饭的地方呢，还是先开一把铲呢。3台手机都是最多只能拆到60加超轻加极高。你三星也不行啊？不说了，没有180。我声音小一点。好。发布半年还没适配吗？游戏开始前再看一下3台手机电量吧。iPhone 是61，它61啊，我们打完王者不就刷了10分钟美团吗？掉了8%。这太夸张了。华为还有75啊。好，我的三星60啊。上阵你还好吧？你掉6%啊？我感觉我们吃饭打完游戏，你的电量应该就要比 iPhone 多了。这就是国际大厂。这就是 promotion 的代价。互相追逐啊，良性竞争，好吧。iPhone 一进游戏就会默认打开游戏模式，但是他们俩的默认都是不开的，所以我的游戏模式也是关闭的。朋友们，我刚刚看了一下亮度啊，这个三星跟华为呢，他们的亮度还是比较高的，然后 iPhone 呢，亮度会稍微低一点啊。这一台 iPhone 怎么说啊？三星亮度是最高的呀。你这个稍微调一下吧，调一下吧。三星每调一次它会跳亮度啊。我跳一下。越叫越低。啊？哎，不用了，好了。再看一下。再看一下吗？这样子。啊，现在3台亮度倒是差不太多了。我们已经进到吃饭的地方了，在这等上菜。3台手机在这里都是4G，但是他们都不塔，没有出现红色的情况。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在这个饭店里面换了个位置啊。这个屏幕亮度的话，肉眼看华为跟三星都还可以 ，iPhone 的话是相对来说偏暗的。你刚刚跟我说只有45的电了，44了。华为还有68。三星还有51啊！我的天哪！太好了，我可以今天最近下班了。完全没有想到，好吧？我们一共打了35分钟的金铲铲 ，iPhone 从61掉到了39。60帧的金铲铲也不是最高画质，掉到22的电，只能说太没有适配好了，好吧？问就是只要出问题，问就是没有适配好，是吧？可能是真的没有适配好，这掉22太异常了，有点。太异常了吧？也是套上万能公式了。然后我的三星呢，现在还有48%的电。哦，三星在这种游戏环节确实还比较省电了。看看别人的8亿啊，你这个没有适 iPhone 配好，我又不是8亿。A 什么芯片啊 A19 ？A19 不行啊，垃圾。那我华为现在还有66的电啊，非常充足，感觉完全不担心啊。现在中午的12点51分，我们才用了2个半小时的手机，你就40多了。没有40多，你就30多了。半小时撑4个小时应该是没有问题。然后我们待会还要去拍照，可能还要打游戏。哎呀，这个标准版这个搞了个 promotion， 这续航崩掉了呀。有没有可能没有 promotion 续航更崩呢？也有可能吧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把手机这个大师来拍点照片吧。菜还没上齐，等菜上齐之后啊，我让摘壳摸了一下3台手机温度，感觉 iPhone 是他们中间最热的，华为和三星稍微有一点点热。你这台是没有那个的呀，没有那个 VC 均热版的呀，标准版。有一点点热，但不烫手，就是有点热。可以拿去售后换货了，是吧？又可以换货了。去年我们的16 Pro 就有点问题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准备拍照了，我们的菜已经上齐了，哎，有6个菜啊，我就一台一台开始拍吧，都是默认的，1倍就拍全部的菜了，2倍就拍单个的菜了。哎，我感觉三星的颜色还蛮真实的，华为已经自动的识别到了美食了。华为这个颜色其实在取景器上看是有点偏黄的，我觉得是没有三星那么好看的，它是会比现实的情况会稍微偏黄一点啊，可能是这个美食模式吧，因为这个现场的灯其实是这种冷色的光源啊 ，iPhone 其实也还挺真实的，会稍微偏黄一点点。我觉得 iPhone 这一次的拍照是跟之前差不太多的，但是它的颜色我觉得是比之前好像要好看了一点点吧，但还是大家比较熟悉的那种 iPhone 的味啊。它整体可能颜色会更接近三星一点。吃饭期间，我们3台手机就看 B 站108P 原画的直播，并且打开了弹幕。我看一下亮度啊，还是华为跟三星会高一点，中间的 iPhone 显得还是会稍微低一点点啊。我把 iPhone 稍微拉高一点。我们现在在吃饭呢，这个3个手机我们刚刚都调到了肉眼的差不多的这么一个亮度啊，但是很明显的就是最底下这台三星啊就很亮啊，
就感觉很透啊，对吧？中间那台 iPhone 和上面的华为倒是差不太多，而且我们从侧面看到没？这个镜头下来之后，三星的这个可视角度是真的好很多的啊。吃饭的时候差那30分钟直播呀，为什么这台 iPhone 只有28了？但是三星还有37。还有啊，3小时9分钟，华为还有61。我们现在打微信视频通话，现在前置。可以看到是中间的 iPhone 的视野是最广的，但是它也会把人拍的有一点这种偏黄啊。左边的华为呢，就美颜非常的严重啊，而且它视野是最窄的，而且很糊。对，不知道为什么啊这么糊啊，我们都是擦过镜头的。右边的三星呢，相对来说是最真实的，而且面色也比较红润一点了。但是它的话不像之前的 S25 Ultra 吧，我们之前测 S25 Ultra 的时候呢，那个前置是比较流畅的，而且也比较清晰。你们晃一晃吧，大家就能看到还是 iPhone 是最流畅的呀。现在后置镜头也是 iPhone 最广啊，其次是三星，再其次就是华为了，它是最窄的，而且 iPhone 还是很流畅啊。iPhone 可能是有原彩吧，显得是有点黄黄的。三星的清晰度也还不错吧，华为就是糊啊，挺糊的啊。那行吧，我们就打10分钟吧。而且你这个鸿蒙5.1啊，这个老问题了。鸿蒙6.0调来了，你还没适配好。你狗叫什么？你是不是很好啊？你今天掉电掉这么快？你在说什么？我听不到。OK， 朋友们，我们已经打完10分钟的微信视频通话了，大家可以看到这里已经下雨了呀，对吧？现在我们来报一下电量啊，华为呢是56%，iPhone 是24%，三星是33%呢。拍完照、录完像，可能只有1拍了吧，在这里。没电了呀，这好，3台手机我们已经放在架子上，准备开始录像和拍照了。今天拍你们2个，好不好？朋友们，很冷啊，今天只有10几度，穿少了，好吧？2个人已经在那边了啊，都是4K 60帧，三星的默认是把 HDR 打开的，我们把它关了啊，都是4K 60帧啊。好的，现在我慢慢的向他们走过去啊。OK， 现在我慢慢的转圈 ，iPhone 的屏幕好亮。这一点 iPhone 倒是在录像的时候做的挺好的，而且 iPhone 是比较的真实的。大家感受一下这个防抖哦。我现在离远一点，向他们跑过去。来拍一下，怼一个大脸，你在笑什么？好，现在我向他们2个跑着转圈啊！你们2个能不能像活人一点啊？太冷了，已经冻僵了。太暖和了呀，不想动。动一动才有热量啊！你们俩互相动一动就可以了。互相动一动啊！动一动吧。啊！哎，什么啊？你到底是想干什么？可以说 iPhone 这是传统强项啊。三星也没有很差吧，华为就显得有点没血色了啊。我现在拍拍你吧。它现在这个颜色我看一下，三星的其实是相对来说比较真实一点的 ，iPhone 还是有点黄黄的，其实华为就显得有点白了。华为这个颜色感觉像褪了色一样啊。iPhone 跟三星都还可以，三星其实是比较真实的。我再对近一点。好的，朋友们，现在我们准备来录前置啊，3台手机全都可以开4K 60帧了。来吧，今天这么凉快，华为应该不会降帧率了。好的，我现在来前置视频录像啊。iPhone 确实挺广的。确实这个 iPhone 视频上看的是会黄一点，然后这个华为我觉得是比较难看的。你看的是三星。这个三星看着是比较难看的，就是有点太白了，感觉没有血色。来看一下华为吧。华为还比较自然啊。对，华为显得是比较自然的。iPhone 跟华为都还可以啊。好，现在我动一动。都是默认的防抖。哎，我总感觉华为好像又真了。对，防抖的话，感觉确实是 iPhone 要最强啊。真的吗？OK。哎，这个怎么这个屏幕现在三星变暗了好多？三星是变暗了。颜色也不太对呀。对，它颜色也很奇怪啊。我们在上面看，我们的脸就是红色、紫色的。手没有那么长。看一下。打个招呼。今天也没有光，没法看炫光什么的了。需要跟大家说一下 ，iPhone 的这个前置是有一个可以旋转的功能的，看到没？你点一下它就会变成横屏的，它就是竖屏的情况下也可以变成横屏啊，因为它正方形的传感器嘛 ，Center Stage 是吧？
哎，这个就很厉害了。那我们现在来自拍一张吧。现在就是他们自动的一个默认的状态。这个 iPhone 呢，它这一次不是可以旋转吗？它其实自动旋转默认是关闭的啊，我们就给它默认就行了，好吧？大家知道它能旋转就可以了，好吧？3、2、1点。我们现在换了一个角度，后面是一个大逆光啊。三星是会让你选这个色调的，我们就选的是自然啊。可以看到，在这个人像模式下 ，iPhone 其实比较自然的，三星这边显得就有点灰暗了。华为这边就非常的灰暗了，而且大家可以看到吗？我的手现在动啊 ，iPhone 这个是实时的，看到没？但是华为这个是有一点延迟的，这个人像模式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很明显的慢拍。对，还是这个比较大的逆光的角度。iPhone 这一次默认是自然光，我们就自然光了。好的，我们又转过来，准备再自拍一张啊。华为这边还是延迟很高的，来吧，你把头侧过来一点。对，这样贴到你的肩上是吧？我觉得 iPhone 的效果显得是比较好的。好的，我们现在准备用人像模式的后置来拍一下我们的小宝啊。接下来是拍它。iPhone 这边是1倍和2倍，看一下三星，1倍、2倍和3倍，华为也是1倍、2倍和3倍啊。iPhone 还是这个样子，人有点黄黄的，但是成片不一定啊，因为我们有3台手机，所以只能够一台一台拍啊。可以看一下华为现在这个取景框已经比较卡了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它掉帧已经有点明显了，但是并没有什么热量啊。三星的人像其实也还可以吧，而且它那个2倍感觉有点广哦，显得会自然一点。但是三星的人像其实取景框也不是很流畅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也不是特别流畅的，比华为好一点。今天拍3个人的人像顺光，来吧。iPhone 的这个人像的界面是真的自然，你现在有点格格不入啊。顺光情况下，从取景器里面来看，我感觉它跟 iPhone 的差别不是很大。华为在取景框里面就显得你们非常惨白啊，感觉已经走了一会儿了。华为处理完之后还是显得好一点了。那我们就在这里随便拍点照片啊。今天下雨，先拍豆浆哥。iPhone 的拍照还是那个 iPhone 啊，我觉得三星这个画面显得层次感会好一点哎。三星最多是可以到30倍的，那确实有长焦还是会显得清楚一点。这个取景框我觉得华为的还挺好看的。iPhone 就是显得太素了，但是 iPhone 也还真实吧。华为是一个5.5倍的潜望长焦啊，那有硬件还是有点爆杀的。这个7:7度不是一个档次的呀。华为的色彩模式就是默认的原色，大家猜一下 iPhone 还有多少电？14的电啊！好。华为此时还有50啊。三星呢？三星22。哎，这个很夸张的朋友们啊。那我们再拍一下这边的阴天下的绿叶吧。华为的这个超广角在取景框里面会显得比较模糊啊，但是到1倍就会比较好了。但是它这个颜色虽然我选的是原色吧，但是从取景框上看是显得特别的惨白啊，感觉就是褪了色一样啊。三星这个颜色就会正常一点，取景器上的体验还是会相对来说好一点的。三星有个3倍，那我就用它的3倍吧，然后再用10倍。三星这个10倍就显得还是模糊了一点的。iPhone 的颜色在整个的取景器上是最正常的，稍微有一点点偏黄，但是我觉得是屏幕显示的关系啊。iPhone 这个2倍其实还可以了，但是5倍就感觉已经有点糊的看不了了呀。10倍就全是马赛克了呀，这个长焦我宣布啊。5倍及以上就华为那个5.5倍啊，10倍什么那些肯定是华为赢了哈，没什么好比的了。我再用拍照模式拍一下他们2个人啊，小宝在我这嘛，对吧？就拍你们2个了，别动了，那你们就别动了，1倍是歪的，好，2倍是正的。今天的照片我们就拍这么多，因为他们3个的摄像头配置还是有一些区别的，没有什么很大悬念，大家就看一下颜色呀，包括看一下自己喜欢哪一个吧。我可能会比较喜欢三星一点。因为华为那个取景框实在是太惨不忍睹了，有点啊。我们拍了20来张照片，3分钟的视频，我眼睁睁看着苹果只剩11%的电了。刚刚拍12嘛。对呀。然后我的三星呢还有20%的电呀。华为还有49啊，刚刚过半。现在下午的2点16分，我们今天才使用了3小时43分钟的手机，所以说你这个 iPhone 也就4个小时出头呗。这是人用的东西吗？Only Apple can do 是吧？对。那么接下来呢，我们就使用地图软件步行轨迹记录一下，穿一下南门口的巷子。然后华为的话，百度地图目前还是没有适配轨迹功能的，所以我们这次就用2步路户外助手这个软件开始散步了。我们的速度也会比较慢啊。走吧，散步啊！我现在步行轨迹记住了能有6分钟了，它还是11的电，一点都不带掉的。它就是用完了之后给你掉呗。哎呀，今天下雨，怎么还待在外面呢？要10的电了，用了10分钟。我们走了快13分钟到目的地了，先看一下3台手机的起点呀。
起点的位置应该是中间的 iPhone 比较准的，其他2台感觉都有点偏移。古潭街我们都是沿着道路下侧走的呀。哦，三星很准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三星就在这个古潭街里面。华为就有点崎岖了啊。对，它折着突然有一个斜着的路线。对 ，iPhone 这边的话也还可以吧，但是三星是相对来说最准的啊。文庙屏巷我们也是沿着下面走的。三星这一节就不行了，三星很明显的是已经偏离路线了啊。iPhone 还不错，华为也还可以，华为可能是最准的。这个2栋楼之间呢，可以看到是三星是最准的，它是在2栋楼之间的，但是它稍微偏上了一点。iPhone 呢一开始偏下了一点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我们是在那个68栋啊，68栋的上面和69栋之间这里，它后半段是稍微好一点的。华为这边是因为看不出来它在哪个位置，它不显示那个楼房，它只显示区域，但它其实你看它显示了一个，对，它其实显示了一个69，然后它下面应该就是68栋，它这个线路其实是对确的，对，它的线路其实正确的，好像是整体偏下了一点点。对，这个小巷子里面我们是转了很多个弯的 ，iPhone 这边是比较明显的，三星这边就有一种有点穿楼了，往下直接斜下来的感觉了。华为这边感觉歪歪扭扭的啊，不是特别的明确啊。下面这一节应该是 iPhone 比较准的，它是在路上的，它几乎都是在路上的。华为和三星都有或多或少穿楼的情况。对，那我们接下来就看一下回头路吧啊。你这个 iPhone 怎么没有了？完全没有那个折返的。你看三星这边是有一个小尖尖的啊 ，iPhone 是完全没有那个尖尖的，大家看到了吧？华为也是有的啊。哇，这个 iPhone 感觉精度有点差呀。iPhone 后面就一路穿过去了，对，它就一直从上面穿到了我们最后结束的这个地方啊。这个华为的路线还可以吧，它基本上是在路上。三星是稍微有点偏啊，最后到了这个地方 ，OK。那这个步行轨迹之路呢，就是 iPhone 前半段表现是最好了，然后三星跟华为都是穿楼比较多。这个华为它目前的软件识别还是有点问题吧，他们都是有那个楼道显示，看起来也比较清晰啊。你看这个华为还是这种只有区域就看不太清楚。哎呀，我们什么时候才能找到一个完美的步行轨迹记录的软件啊？可以适配鸿蒙，好难啊感觉。现在 iPhone 只有8%的电了，三星还有15%的电呀。华为还有47%的电啊！现在是下午的2点43分，我们已经使用了4小时6分钟的手机了。接下来我们就使用高德地图步行导航去河西吃喝点吧。步行导航，你好，你别坐车啊。高德导航，这吗？车载导航。OK 了，我们已经上车了，3台手机的路线都是一样的。目前来看，他们都是有车道级导航的，而且没什么区别，左边是华为，右边是三星啊。我们现在走在最左侧这个车道3台手机的车道都对了。我们来看一个左转。感觉最后的三星是会稍微慢一点点的，其他2台没什么大区别。朋友们，因为这3台手机现在的电量差距很大啊，这个里面有一个这个叫什么智能省电的功能啊，我们是都给它关掉了的啊。iPhone 也关掉了，三星也关掉了，华为也关掉了。我们刚刚观察了一下，其实 iPhone 的这个车道是会相对来说不准一点的。我们现在是在最左边这个车道啊，iPhone 就会在中间一点。三星也挪过去了，但是三星是对了一段时间的。华为的车道还是相对来说比较准一点的，它能保持正确的时间会比较长一点啊。我们一会儿就要右转进入到隧道了啊。这3台手机在刚刚的车道上确实还是 iPhone 会稍微偏一点，其他2台的表现是还可以的。我们就要进入到隧道了。OK 啊，我们在最右侧车道 ，iPhone 又在找幺蛾子。iPhone 和华为没有车速了。我们一直是沿着右边车道走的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啊，右边车道。三星虽然有显示车速，但是感觉也不太对啊。现在华为的进度最落后啊，还有1公里。而且这个自动亮度的话，华为那个亮度其实是看着比较舒服一点的。中间这个 iPhone 还是显得有点太亮了一点，三星也有点亮。三星现在进度最快啊。好，我们已经进入到这个弧线行驶了，三星是最准的，其他2台都卡在弧线前面不动了。现在我们到左侧车道来了，三星还在右侧车道，华为在右侧车道哦。好，我们现在即将要进入到岔路口了，三星在岔路口停住了啊。好，我们进来了，其他2台还是三星最准，但是三星往右边走了。三星去右面了，三星回来了。其他2台没有动作，我们已经早进入到这个岔路口了啊。三星还是准的。iPhone 和华为死机了，就完全不动了呀。跳了，怎么还没进啊 iPhone 动了，但是刚进，我们都快要开出去了，朋友们。华为这么差吗？好。直接3台手机跳到一样的进度了。那整个过程中，三星还是最准的，那没话说。其次是 iPhone 吧，
再其次就是华为了。但 iPhone 就是在车道的那个识别上是相对来说会不准一点的。就我们2个醒着的，还有司机。导航了16分钟，来到了目的地了。现在是下午的3点08分，我们用了4小时25分钟手机了。华为还有44的电 ，iPhone 只有5%的电了，三星还有11%啊。也没好到哪去啊。现在我们就用3台手机支付宝扫一下共享单车的2维码吧。睡醒了。总共就倒了10几分钟，能睡着吗？我们现在来扫2维码，有手机已经自动放大了，我们就不管了。来，3、2、1，松。哦，感觉是右边三星比较快啊 ，iPhone 也快，华为是最慢的。怎么敢穿短裤的？我不知道今天这么冷啊。马上就结束了，10位是肯定打不了了。我的三星还有9%的电呀，我以为我会第一个下班，非常庆幸，但其实并不然。你为什么压着你的头发？因为我怕我的头发被吹走了。被吹走了？对对对，其实是假发呀，你怎么24岁就要假发了呀？因为天天打电竞啊，熬夜打游戏啊。他也天天熬夜打呀。那可能我比较菜吧，我需要付出多倍的努力。OK。再用支付宝扫一下店门口的2维码，松手。哦，三星第一个进去。三星真快呀！三星是真快。我们刚才就扫了2张2维码，现在 iPhone 只有2%的电了。下车6%还是5%啊？5%。太吓人了，这一下就没电了，亮屏不到电，熄屏哐哐掉。朋友们，我们现在准备下载一个300兆视频素材，但是现在只有三星进去了，它是第一个进去的。华为那边也进入到这个页面了。iPhone 17现在在这边疯狂找信号。进来了。它也终于进来了，来吧。好的，那我们现在就开始准备下载这个300兆视频素材了。3、2、1，点。因为这个 iPhone 没有电了，所以我们今天就先下载看一下速度。等一下，朋友们 ，iPhone 突然开标了。iPhone 现在已经超越其他2台手机了，它下来快100兆了。哇 ，iPhone 加油 ，iPhone 真牛逼！这至少有着2兆每秒的速度吧？对，3、4兆了。你已经完成了健身的目标了。华为怎么回事啊？好拉呀！他们现在好像是在互相超越了。这个地方就是一个4、5G 会经常切换的地方，网络不是很稳定的。而且大家现在可以从这个画面上明显的看到这3个手机的屏幕颜色吧。其实我觉得三星的那个屏幕的颜色是看着比较舒服的。好，现在三星又是下最多的啦。互相超越呀！就跟你们3个一样互相超啊，怎么办呢？我没有加入他们俩。现在我们就快要下完了，华为现在是下最多的，它跟 iPhone 其实非常接近啊，三星就已经落下了啊，这怎么办呢？没有，现在又是 iPhone 最多了。完了 ，iPhone 第一个下载完成，华为也快下完了，它已经领先三星100兆了。OK， 华为下完了，三星67%，正好下了2%啊，就这么个情况吧。朋友们，这个三星 S25啊，它在拍这个微信视频的时候，就突然亮度降得特别低了啊，也不知道是为什么。我看一下你 iPhone 呢？到超级省电模式了吧？哦，你 iPhone 还是亮的呀，没问题啊。华为这边也是没什么问题啊。这个三星怎么一下这么暗了呀？5%啊，省电模式啊。对，还剩5%。朋友们，我们速战速决 ，iPhone 只有1%的电了，来吧，3、2、1，发送。几乎是同时拍完的，还是华为是没有那个导出的，它可能前面这一节是在导出啊。以我们的经验，你看它会在这个地方突然变慢，毕竟它上面都没什么速度嘛。对，好，其他2台也导完了，几乎是同时导完了啊。iPhone 还有1%的电，应该能撑住吧？ iPhone 已经有一点进度了，三星是完全没有进度。三星后面的电就是会突然一下掉没啊。2%了，三星。OK， 完了呀！完了呀！这还真不知道是谁，我天哪！我们今天王者10倍谁还没打啊？真的。好抽象啊！看来我跟樱木要提前下班了，好吧？我们俩提前下班等于他也下班了。现在进度的话是 iPhone 下的最多啊，因为我不确定他们能不能撑完这个环节，所以给大家实时播报一下啊。iPhone 已经发了3/4了。iPhone 这个信号没有想到啊。哦，华为最先发完了。啊！厉害厉害，华为，它的文件也是比较大的。哦 ，iPhone 第2个发完了，三星10好吧？不短了吧？等一下，朋友们，等一下，哇，
他刚刚想看一下是省电模式的那个情况啊。对，这个有什么三星它自动在调暗屏幕的那个东西。对，三星在5%以下的时候，然后它那个突然就没电了，对，直接关机了。华为现在还有40%，我们用了4小时42分钟，iPhone 还有最后的1%的电呢。iPhone 17啊，你怎么说啊？屎，好吧，我的一坨，天好哪，这在吧。干什么呀？反正三星后面的电就是非常非常的崩啊！哦天哪！就三星刚开始的电跟最后的电都非常的垃圾，这还能有反转的？而且它最后5%的时候，它会自动开启那个什么降低亮度。我们刚刚是不是那个选项不小心打开了？正想跟大家说这个事情的时候，它就关机了。我的妈呀！那就是三星先享受充电，好吧？好吧，你就1%了呀，也别打什么10v10了吧？你现在也没有适配啊。你就在这里刷，我们俩就在这里刷信息流刷到死吧，好吧？怎么说？第一次全程参与我们的测试，你是第一个下班的。怎么说呢？等一下，对，先别说。我觉得 iPhone 马上要马上要关机了，它现在变得非常卡了。 60帧的都没有。 30帧或者24帧吧，电影帧率了。完了，马上要没电了，马上没电了，好不动了，马上要没电了，马上要没电了，完蛋了。没电之前让我们抖刷一下音也打不。开了吧？抖音也打不开，你打开了？打开了，一个视频非常卡，非常卡，两个视频一个视频关机刷不出来。赶紧死行不行？别在这挣扎了。没了 ，OK。444，哇，这么吉利吗？好，现在华为还是40的电啊，大家可以看到吗？那我们待会儿就给这2台手机充下电，我们就直接去厕所进行一些测试了，好吧？看一下他们在厕所情况怎么样。我们在这里休息一会儿，喝点东西。因为这个王者荣耀这个 iPhone 它还没完全适配吧，只能开60帧加极致，估计也就那个水平了，好吧？也没什么测的必要了吧？反正 iPhone 17肯定不止测这一次的。对，看看要不要扔小米17打一下吧。继续刚刚没搞完的采访啊，你是第一个下班的，比他早下班的2-3分钟吧？你怎么说啊？其实我应该才是那个声音最小的，好吧？我以后就不逼了。没想到三星这个电量啊，就是非常的抽象啊。又线性又不线性是吧？对对对，是的。那你有没有想到华为还会剩40%的电呢？我靠，差距是越拉越大呀，这。你怎么说啊？你今天大幅度领先啊！国外的朋友们，这就是我们 Made in China 的手机啊，就是牛逼，鸿蒙牛逼啊！来中国市场你得盘着，知道吧？我们俩手机没电了就不进去了吧？就你们俩进吧。不是，那我进去干嘛呢？继续拍他自己啊。朋友们，真的极限了啊！这个厕所现在站了这么多人啊，真的已经极限了呀！我的妈呀！我觉得这个地方可能勉强还能站一个空墙吧。你把它召唤回来好不好？我们跟空墙难上加难，好吧？我们现在已经来到这个信号非常差的厕所了，待了有一会儿了。这个 iPhone 2张卡都显示没有信号了啊。它刚刚电信卡还有信号了，现在也没有了。咋办呢？iPhone 也有了，出来了 iPhone。华为是比较正常的。那我们现在先来打个电话，试试看把联通卡。3、2、1，点。3星机了。3星机了，华为打出去了。iPhone 没有反应，意料之中吧。放弃吧。放弃吧。你确定你要试一下吗？好，我们现在点击微信准备来发送表情啊。三星这里直接显示不可用 ，iPhone 这里已经转了半天了。华为这个发送速度也不是很快啊，在转圈。发一个呗 iPhone。哦，华为发出去了。发出去了。看谁快啊！2、1，点。发出去了。又发出去了，华为。iPhone 又没信号了。哎，算了吧。哎，直接切卡吧，直接切卡吧，切电信吧。让隔壁的狗头拉少点啊。那你去跟他说啊。你拉晚了呀，不能把屎到他屁股里面，好吧？我们现在已经把卡都切换到电信了，就随缘吧，看看能不能打出去。反正三星2张都是没有的，然后 iPhone 有一点点好像，华为还是有的，来吧，3、2、1，点。iPhone 有 ，iPhone 有，这三星是人用的吗？怎么这么垃圾啊？这网怎么比 iPhone 还差啊？赶紧滚吧！来，不带他了。现在我们来微信发送3个表情啊！你看这个电信 iPhone 还是可以用了，它已经接收到之前的信息了。2、1，点。哎，都还可以，好，继续。我们现在已经点进微博了啊，这次反而是 iPhone 先加载出来了。看来 iPhone 这个电信好像还是挺 OK 的啊。很强，好吧？战爆华为。三星呢？现在它有信号。偷偷瞄一眼，没有信号。没有信号。战爆了。战爆了呀！我看有人说什么 iPhone 17这个信号好很多，好像也没有好很多啊。为什么？会不会是 Pro 啊？芜湖啊？为什么是芜湖啊？芜湖
我们现在2台手机同时刷新微博啊，3、2、1，松！我操 ，iPhone 牛逼！我太牛逼了！你不是用华为的吗？那别人强也要承认吧，他今天也就赢这么多。我说实话，他早就没电了，他出现在这已经是个奇迹了。哎，确实，你看这个 iPhone 电信还挺流畅。秒了！华为这边好像就不太行了。哦，华为也刷出来了，真不容易啊！但是加载是没有 iPhone 快的。我们现在来刷抖音啊，这个应该是之前预加载的。哎，刷出新的了。这应该是新的吧 iPhone 刷出新的了，这个是新的。哦 ，iPhone 可以刷出新的。但是华为没有刷出新的。哦，都滑不动了，看一下。哦，iPhone 又刷出新的了。可以加载到。牛逼啊！爆杀了！电信确实可以。好吧，那这个厕所呢，联通卡就是只有华为能用啊，另外2台手机就基本上没有信号。电信的话呢是三星幼稚了，但是 iPhone 的电信表现是非常好的，信号很强，比华为还好。大家看啊，华为现在就是没有网络跳出来了，刷到自己的广告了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们到地下车库来扫这个墙上的付款码了。用微信，3台手机都有不同程度的放大，左边是华为，右边是三星，中间是 iPhone， 它们全都是联通的4G 网络。来，3、2、1。哦，华为最快啊 ！iPhone 跟三星速度差不太多。现在我们离那个二维码大概有4到5米的样子了啊，手机都有一点放大吧，除了华为啊，大家也可以看一下华为这边这个颜色，真的就是非常的褪色啊，就是这种感觉啊。好，来吧，3、2、1走。现在手机好像都没有办法在这个距离下扫出来哦。哦，三星扫出来了，哇！但它进去确实是有点慢的啊。OK， 那我就往前了啊。哇，三星这个扫码还可以啊。哦，华为扫出来了 ，OK。啊。iPhone 也扫出来了，但稍微会慢一点点。哦，那这里三星跟 iPhone、华为差了大概1米的样子啊。好的，朋友们，我们到这个很暗的地方来扫这个墙上的二维码了。我们自己的3个手机呢都有不同程度的放大。来，把3、2、1走。1米的样子，我怀疑你们没有对准。它放大了，你们能从取景框里面看到吗？华为可以，其实是可以的呀。现在大概微信是1米的距离啊。那感觉华为放的有点太大了。对，你把华为缩一缩看，能缩吗？放的有点太大了。哦，华为先扫出来了呀。这 iPhone 跟三星不太行。不太行，那我觉得没有什么很多好测的了吧？你看还是要亮吧，才可以，那就行吧。那远的就不用测了。那这3台手机暗框扫码就都那样嘛，华为稍微好一点啊。那我们今天全部的流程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有很多项目还没有做，但是另外2台手机都已经没电了嘛。早就没电了。只有你的华为有电啊。那我们就上来给大家小小总结一波吧。好了，朋友们，接下来我们就对这3台手机进行一波总结啊。首先是它们的续航，三星多久？应该是4分42秒吧。4分42啊！你想被告了啊？三星的续航是4小时42分钟啊。iPhone 17今天的续航是4小时44分钟。太吉利了呀！华为用了4小时57分钟之后，还有37的电啊。就是续航方面，就是华为单方面爆杀了。就是它毕竟是5600毫安时的电池嘛，但是我说实话，这个手机是尺寸要大一点，而且要更加厚重一点啊。它们2个手机相对轻薄，代价就是续航一坨啊。没有优化好呢。你又没有优化好了，你其实就是你的真实水平啊。那不一定，我是在发布第2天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总结一下它们的表现。导航方面呢，不管是车载导航，还是步行轨迹之路，还是步行导航，都是三星相对来说表现最好的，华为相对来说表现要差一点。我们在隧道里面的时候，华为和苹果它们都是没有速度的，只有三星有。三星的那个进度也是比较准确的。信号方面，整体表现是华为表现最好的。在那个信号非常差的厕所，是只有它的联通是有信号的，另外2台直接就记掉了。但是在那个很差的厕所 ，iPhone 的电信表现就很好啊。联通就记了。那最渣的就是三星嘛，啥都不行在那里。哇，今天直接在厕所里面退赛了，好吧？而且它在数据烧仙草里面下载速度也是最慢的。最慢，居然没有干过 iPhone 啊！性能生活方面呢，是三星的表现最好啊，它的游戏负载是能开到比较高的，并且表现也很稳定啊。就在信号比较好的地方，它的游戏信号还是挺不错的。像华为啊，跟这个 iPhone 啊，都出现了一定程度的红色啊。iPhone 的王者荣耀还没有更新嘛，它最高只能开到60帧加最高的画质。反正这个画质下玩游戏是没有什么问题的。然后就是亮度方面，今天其实是一个大阴天啊，它们的阈值呢就不会拉得特别高，但是综合来说，还是三星的亮度表现最为突出啊，看着很爽啊。大部分情况下都是三星的亮度是最高的。那最差的是谁呢？
咱俩呗，没有是谁，就是咱俩。吹牛逼呢，不是就是咱你啊！俩。大部分情况下都是 iPhone 的亮度是最低的。今天使用下来，这个三星啊，不仅亮度高，帧率也稳啊，然后整体的性能调度是比较激进的。然后机身其实也没有很多的发热，就是温吧，温热这样子。今天 iPhone 就是以这为界限，上半部分整体都是温热的，打游戏的时候。轻产呢应该是 iPhone 最烫，而且它看 B 站直播的时候也是有点发热，哎，总之就是都没有适配好。打王者荣耀，我这个华为其实是有点热的，但是我负载确实看着比你要高一点。我只能那么着啊。那是你适配的问题了不？那说到适配问题呢，这个鸿蒙啊还是有一定的问题的。它的高德地图、百代地图到现在都没有步行轨迹之路。我们今天使用的那个2步走户外助手也跟他们俩不一样啊，就是他们俩的轨迹之路地图上面呢是能看到楼房的，而华为的这个地图上面都是区域啊，就是不太直观，感觉这个适配还是有很大的进步空间，赶紧6.1快来吧！他都承认他适配有问题了，你搁这没？我也是适配有问题啊。第一次用 iPhone 吧，第一年用 iOS。第一年用 iOS 26。刚刚还想说10几啊。三星的适配就没有什么问题啊，但是它金展上也是没有120加最高画质的。那么至于拍照的部分呢，我们就来交给大师。拍照的话呢，这3台手机它们的硬件是有一些差距的。综合下来，这3台手机要我选，我应该是会选三星的。但是如果你有很强的5倍以上的长焦的需求啊，那肯定是选华为的，毕竟硬件是最强的嘛。iPhone 呢就只能满足一些比较基础的一些拍照了，像它的那个2倍还是可以用的，但是到2倍及以上的话呢，就不太行了哈。录像我感觉是 iPhone 会好一点的。而且 iPhone 这一次的前置可以说是爆杀了这2台了啊！它的前置阵容不仅广，而且还非常的智能。微信视频通话那个环节也是 iPhone 比较厉害啊。三星 S25 就没有像我们之前用三星 S25 Ultra 的时候会有比较好的优化了。这一次就跟其他的安卓手机没有什么区别了。像 P280 的话呢，我只能说它那个拍照界面感觉像褪色了，它的成片跟取景框的差距非常的大啊！我觉得大家根据自己的需求去选吧，比较综合的应该是三星了，但是它那个长焦也没有特别的强。这个 iPhone 虽然只比它多了2分钟，但是我觉得 iPhone 其实是输了的，因为我们今天游戏的负载是不一样的。iPhone 它最高我们一直玩的是60帧加最高画质的王者荣耀，而三星呢是玩了120帧加次高以及90帧加最高，它游戏负载是要高一点的，而且它今天的整体亮度也会高一点。所以我觉得它虽然比你少2分钟，但实际上是它赢了。就是同等负载下，我觉得应该是 iPhone 先关机啊。不知道是不是没有优化好的问题呢？就是没有优化好的问题真的吗，不用不知道是不是就是没有优化好的问题。那要多久才能优化好呢？多久优化好？再看吧。再看啊，再看我们找看明年 iPhone 18。看找时间再拿这个2个17对比一下吧。哪2个17啊？那肯定是小米17啊。那小米16呢？小米16没有了呀，小米16。魅族22嘛。魅族22有点上不了桌吧，那差太多了。这也是我们第一次测标准版的 iPhone 呀，也没想到它的表现会这么差。大家都说 ProMotion 可能会更耗电，但我觉得它可能会更省电啊，因为它很多时候其实就是80赫兹，并没有到120，但是它低的时候可以到1赫兹。那60赫兹的屏幕应该是到不了1赫兹的啊，所以我觉得大家也不要认为60赫兹就一定会比 ProMotion 更省电啊。有一些朋友问，它跟16 Pro 的续航会有什么区别？从我们今天的这个使用下来，你觉得会有什么区别吗？好像还没有16 Pro 好感觉。可能还没有啊，我是这么感觉的，因为今天这个天气真的非常凉快啊，一天都没有到20度啊，表现真的是有点差的，而且它今天也没有什么表现特别突出的地方。昨天开箱的时候你不是很激动吗？今天怎么出来用了1天就这样了？事实就是这样呀，我这怎么洗呀？大失所望吧，真的是。当然也有可能啊，可能是我们这台的问题，也有可能是适配的问题。反正我给你们找一堆理由，好吧？反正下次我们也会拿这台机器跟其他机器再进行复测的。肯定不拿这台机器了，换一台吧。今天使用下来的感受就是续航方面是比较拉的，但是其他方面我觉得非常激进，用起来非常爽啊。虽然就是没有那么久。希望三星久一点，好吧。好了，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。大家如果喜欢视频，不要忘记了一键3加关注，更多加视频请继续关注离线玩家 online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拜拜。